澳大利亚那地儿，整个澳大利亚的地儿，跟中国几乎一边大啊，国土面积，整个澳大利亚的人数相当于北京这么些人。那就是当地买房没有说呀，我们家3000平米、800平米人没有。啊，你们买房多大？我那个院墙啊，开车2小时。院墙开车就2小时，2小时。所以说我老说这老头，我说你准是啊，准是有大钱的人啊。这不用您说，不承认啊，不承认啊。海边黄金海岸啊，好几块都切下来是他的。你这玩意儿，他给人分了。就是有时候咱上那旅游去，跟着海边趟水吧，是吧？啊，趟水趟这儿，有块牌子写着前方不许趟浪了。哎，这还是北京去的老头哈？不是，我给你翻译，因为要说澳大利亚的那个大语啊，你不懂。大语啊，是那个韩国的那是不是亚语啊？什么？澳大利亚语？人就说英语啊，是你不懂啊？就大牌子，前方不许趟浪了。这里是王大爷的地儿。哎呀呵，就说老头姓王，王大爷，咱们就得穿上鞋啊，绕，就这一绕，先打车3钟头，绕过去，脱鞋脱袜子，这儿牌子，这里可以趟浪了。哎呵，这里不是王大爷的地儿了。哎，对，一看换河北人了吗？哎，界里了吗？就这么趟，就净有这，他走着又来了啊！这里又不可以趟浪了。哦，你瞧瞧。你就知道多趁钱呐！不是，他地方太大，这不叫事儿。家里那大钻戒，好家伙，这么大钻戒，单有一个屋，这一屋里边都码着饭盒，一饭盒的钻戒。你直接码钻戒不好吗？你们干嘛码饭盒？他是拿饭盒当计量单位。你们还这几克拉，人家几饭盒。我们净吃饭的时候，你多大饭量？我吃3饭盒，3饭盒啊！你这个6天庙会不够吃的。不是，他们拿这量钻石，拿这一饭盒钻石啊，咱大概其实多少？这不是码尖了就码尖了，码多码无所谓，少多点少点没关系。这一盒都码一屋子，知道吗？哎呦，趁钱，钻石，咱看都瘆得，每回我都是啊，上那儿去，我跟老头啊，完事请我吃饭。他请您吃饭，请我吃饭，那您真是好教。俩大沙发对脸坐着，嘿，上面铺着白颜色北极熊的皮。我的妈呀！我们俩这得吃对脸坐着，一人一饭盒啊，俩座山雕嘛，这不是？北极熊皮子坐着拿饭盒吃饭，吃完之后呢，拿着饭盒接点开水，喝了，喝汤沏点汤。知道。天天出去上酒吧喝酒去，天天喝，然后想我就挥霍吧，人生就这样了吧。哎呀，花天酒地，颓废啊！所以那天也是酒吧喝酒啊，我说一人喝闷得慌。老板，有什么小美女什么的叫一个来。嚯，我们这有东瀛美女。哦，还有日本女孩，东瀛美女啊。来一个。进来了，真好看。是坐在我对过。大爷喝酒吗？什么味儿这是？山东东瀛。哎，好嘛，山东东瀛啊！后来我反正借酒浇愁呗。借酒浇愁，愁更愁。后来听到一个好消息，他姐离婚了。这什么好消息？我的心情愉悦了很多啊，高兴了。这就好长时间了嘛，得有。我再见到他就是有2年后，可能是。那会儿还在天津呢。是。就有一次路过他们家，下雨，我躲了他们对过那楼栋那背雨。我岳父正好在对面那儿忙活着，正收他那个零件什么的啊。对，快过来！我说岳父你非这么叫不可。您挺好的，快进来！下雨呢，风了，跟外边。进来，我一进门，嚯，除了高峰没在家，一家4口都在。全在。俩闺女都在家，我很尴尬。挺好啊，挺好。老太太挺喜欢我的。快来！哟，这身都湿了，快！给换个背心吧。穿高峰的那个，高峰的破背心到这儿。他个儿高啊，换衣服，吃饭吧。吃完饭聊会儿天吧。瞎聊呗，说话就得有夜里11点多了。又晚了，雨是越来越大。我说我走吧。老头说你干嘛疯了？你就跟这儿住一宿，我们再说呗。在这儿住？怎么住？你们家就1间房？现在还有住1间房的吗？不是，他们家住1楼啊，是一个3居室，但是家里装修，那2间屋子都堵上，都在这1间这儿久着。怎么那么寸呢？我说我怎么住？那怕什么的了？这没事，拿你当儿子一样。
我们老两口子睡床上，嗯，大闺女睡沙发，有一折叠床啊，二闺女睡，墙角有一小床，是高峰有时回来跟那儿睡。哦，你就睡那儿吧，我睡那儿。我是很尴尬。哎呀，一想就会宿吧，这会儿12点多了，躺下吧，关灯睡觉。5口人，他们家人睡觉打呼噜。哦，打呼噜，这连闺女带小子，老头老太太都打呼噜。你看看，打呼噜还说梦话。哦，还说话。有1个来钟头吧，我是没睡着，翻过来叫过去了。他大姐那儿打呼噜说梦话。过来呀。这是他说的，是你想的这个？不搭茬不合适。您说？不敢。哎，对，我说清楚了。老头说话了。谁动打死谁啊！嚯！老太太说了。孩子乐意别拦着。嘿。二闺女坐起来了。什么好事我先来。什么好事？我喜欢研究什么的，反正也是看书啊。有时没事我就是上网什么的，反正这都是喜欢啊。您这嗑毛豆呢是怎么着？就打电脑啊，然后这电脑都碎了啊。有时搞个小发明。小发明，因为像我们这个人呐，这种人啊，喜欢这个脑子也快。我研究了一个那叫什么呢？前2天我跟他们商量，那叫地震预报系统。嚯地震预报，救万民于水火。嘿，安上我这东西，反正不便宜的，实话实说。那得有成本。全部系统3000来万，真敢花呀！你看，你想，灾难面前钱算什么呀？救民于水火。哎，3000来万啊，咵插好了。我知道，我这个预报系统，地震啊，好，地震前5秒预报。那来得及跑来不及呀？这个预报完了也得砸死里头啊。可以啊。什么叫可以呀？那您预报这管什么用？我努力再改，他能5秒钟，他就能6秒，对吗？10秒也来不及呀。10秒可能还得几年。哎，这好，这得死多少人呢？因为就这些年，就是包括从上大学这些年，然后一直就是也没闲着，反正是好研究个这个东西。上学吧，是吧？您，我上过学。我上过学。哎呀，好，我上过学。哎，那我就得问问您了。别，好商量。什么叫好商量啊？你说多少钱？你不问我，你说吧。哎，这跟钱没关系啊。您不是上过学吗？对。您在哪儿上的学呢？我说出来，我吓死你们。不至于。春田花幼稚园。嗨。哎呦，这都我们同学啊。谁呀？校友们好。真有答应的呀？这都一块儿了。都一块儿了啊！上幼儿园呢？这是那不刚开始吗？你上学，你直接你小学7岁你就上大学，你不得一步一步吗？那你不能算那儿毕业的呀？没，我打那儿出来，春田花幼稚园嘛。幼稚园先待了些日子，后来要说，哎呀，这太弱智，这太幼稚了啊！到底是什么呀？然后从那儿毕业之后，你不才能再走向社会吗？还是那儿毕的业呀？不是你那儿毕完业，您就走向社会了。别那别，您是卖盘报的那个。你说多少钱？哪儿就还是钱？您当然后来也上大学。你们后台说一下，刚才那高峰大学生吧？那是他是。哎，里面还有一大脸蛋子叫侯震啊，对呀，大学生吧？是我们仨同学。你们仨同学？我们仨一块儿买的文凭买的文凭，你们这算同学？那叫同学吗？那个同学，打开门一我搁药水啊，我研究哪个跟哪个能炸了，哪个跟哪个能炸了，然后你上天安门广场，现在正对这个呢，我告诉你，看不起我呀你不拿我当回事啊？不是您光买瓶子就是科学家了，您这我小啊，我做实验呢，我就是一个科学家的坯子。是啊，我一定好好练，好练成了，我以后我造福人类啊！我很多科学发明啊！发明我，您拿一花浪棒是发明啊？不是啊，干嘛呢？这是科学的东西。我就甭大声。我首先干嘛？我在喜马拉雅山安一个2000层的电梯。您这不是胡说八道呢吗？ 2000层，2000层，每层都有卖吃的，净是
吃1层摊煎饼啊，2层炸油条，吃不出什么好。 3层煎饼果子啊，4层洗手间。洗手间对，然后往上走吧，啊就是4层洗手间，都是各式各样洗手间啊从4层往上都是卖吃的哦包子、饺子、馄饨、面条、炒饼、烩饼，都有啊我每吃完一份，我就回4层歇会儿来，好嘛，这位还直肠子。我来回倒腾它。我告诉你，对，我要弄一大电梯，哦，坐电梯。我还要在天安门广场，我弄一过山车，天安门广场过山车啊，围着英雄纪念碑玩吧啊！好嘛，这可够悬的啊，这是机械原理学。呵，我还要研究水利工程，这搁哪儿用？在长安街上。我这边我打建国门开始啊，掐死了他。哦，这边复兴门掐死了他，两边不让走人。哦，长安街拿水泥砌个池子弄好了，干嘛？放水，咱们弄那激流勇进。哎呦，那好玩儿！对，我收票5块钱一个。好嘛，不够那场租钱，知道吗？啊，好，您那儿干啊？反正我要发明创造了啊，我做科学家了。这同志们多看看我吧，以后再见我就不容易了。哦，以后轻易不会让我出来啊，您赶紧回去吧。我是一个大科学家。谢谢大家。你们鼓励我，谢谢。哎，这全鼓励。谢谢啊，快，走吧。这还挺客气。谢谢。行了，我去买字典，买铅笔，买橡皮。先从认字儿开始学呀。回家，我今天晚上开始啊，我先回去学英语。好，啊，我不普莫夫，汉语拼音那叫诺夫。我就背呀，我写。好，再见了。啊，去吧，我得走，一会儿新华书店关门了。由打家里坐车出来，坐到张义门，张义门就广安门呢。到这儿了，就快出城了。这儿呢，城门洞口这儿吧，往外一走啊，有一个野茶馆。过去有这个，拿小篱笆扎好了，这儿都弄得了，有天棚，哎，有这么7、8张桌子。出城进城的人呢，都跟这儿坐着喝个茶，聊个天儿。也有一些个赶脚的呢，把驴啊都拴在这儿一拉溜，拴这么7、8个，都跟那儿等着。王爷出来一瞧，我到了这儿了，我得雇个驴啊。找一好看的吧。一瞧啊，这篱笆墙这拴着7、8条驴，一眼就打上正当中这个小黑驴，漂亮，粉鼻子、粉眼、白肚腩，由这脑瓜顶到尾巴梢一道黑线，顶数这道黑线是又黑又亮，小驴看着就可爱。行，过来拿手一摁着鹌鹑往下一摁，没摁动，心里痛快了，这驴喂得好走了道上不打前世。好，一摁挺高兴的，要是一摁就晃悠，这驴它饿。瞧了瞧左右，谁的驴啊？谁的驴啊？哎，这驴有主吗？一说这个，篱笆墙里边喝茶那儿站起一位，50来岁，头上有点花斑秃啊。什么叫花斑秃呢？这儿短一块头发，这儿短一块头发。过去不是有这么个传说吗？说为什么人的头发会这样呢？跟过去的天气有关系。过去这个天儿冷的时候真冷，热的时候真热。为什么呢？冷的时候走到街上，俩人一见面，大哥您好，一握手，这手就冻上了冻上分不开怎么办呢？到茶馆大壶子热水，这一浇，把手浇开了，交朋友就这么来的，是吧？这是冷，热的时候真热呀。过去那幌子都是锡粒做的，铜铁瓷锡的锡粒的扁子幌子都挂好，天一热滴答滴答答，这个幌子能化了，热到这个程度。家里养的鸡养的鸭子，有太阳不敢往外放，一放是呲啦就完了。烧鸡烧鸭子都这么得来的，知道吗？这个有的人出去办事去，一瞧太阳快出来，赶紧往家跑。今儿多云，出去办事，一有太阳往家跑。前脚进了门了，后脑勺还没进门，外边太阳出来，呲啦一下子，从后边晒没了。这就有人后边秃是这么回事，还有前边秃的呢。一瞧，嚯，今儿阴天，出去玩吧。打开门一探头，太阳出来，呲啦，前面没了。这花斑秃怎么回事呢？出去办事去，太阳出来了，没地儿躲，找一片树荫，站在树荫底下，有树荫的地方
就有头发，没树叶都秃了，这是科学知，胡说八道这是。啊，这主呢有点花斑秃，50来岁，啊，有这么几根胡子呀，刮得不老干净，这儿的。穿着这衣裳打扮的一瞧啊，就是个赶脚的。